双腿肿胀、膝盖僵硬、髋部疼痛，几乎每位长者都认为这只是老化现象。但这里有个可怕的真相，其实不是，这是您体内正在发生的严重胶原蛋白危机，而且99%的长者甚至不知道这正在发生，直到为时已晚。到了60岁，您的胶原蛋白水平可能会下降超过50%，这种流失并不小，这是能自由行走和挣扎住从椅子上站起来的差别，这是健康循环和双腿肿胀的像水泥块的差别。一项令人震惊的研究发现，运动员服用胶原蛋白后，在短短24周内，关节疼痛减少了58%。现在想象一下，这对年龄是他们2倍的人意味着什么？而这里有最可怕的部分，大多数长者都在吃错误的食物。每一年没有摄取它，您的软骨变薄，韧带变弱，而且您的血管开始渗漏液体，这就是为什么您的双腿会肿胀。但有个好消息，您不需要昂贵的粉末或有风险的注射，您可以自然地反击。在这支影片中，我们将揭示8种强大的富含胶原蛋白食物，经证实可以减少肿胀、强化关节，甚至重建软骨。而这份清单上排名第1的食物，研究显示它可以将关节疼痛过65%，甚至在核磁共振扫描上重新生长软骨。这是科学家曾经认为不可能的事情。在我们深入探讨之前，请在留言区告诉我，您最信赖哪一种食物来改善关节疼痛或肿胀？我很想听听您的故事。现在话不多说，让我们从第8名开始。它本身不是胶原蛋白，但它为您的身体提供了制造胶原蛋白最关键的构建模组之一。没有它，整个过程就会停止。第8名，蛋白。蛋白可能看起来太简单而无关紧要，但它们是胶原蛋白支持的沉默英雄之一。虽然它们不直接含有胶原蛋白，但它们极其富含脯氨酸，这是您的身体制造胶原蛋白必须具备的关键氨基酸之一。把胶原蛋白想象成由编织纤维制成的绳索，没有脯氨酸，纤维会磨损和断裂；有了脯氨酸，它们就会紧密地扭转在一起，使软骨和肌腱强壮。美国临床营养学杂志的一项研究发现，与缺乏脯氨酸的饮食相比，增加饮食中的脯氨酸可使胶原蛋白合成率提高近30%。这是一件大事，因为您的身体不断在修复关节和血管中的微小撕裂。更多的脯氨酸意味着更快、更强的修复。现在，让我们将这与肿胀联系起来。脯氨酸不仅帮助关节中的胶原蛋白，它还支持血管的结构。您双腿中的微小微血管内衬有胶原蛋白纤维，可防止液体渗漏出来。当这些纤维变弱时，液体会逃逸，并在您的组织中积聚，导致那种沉重肿胀的感觉。通过促进胶原蛋白生成，蛋白本质上是在密封管道，保持您的循环强健，并减少肿胀。最棒的是，蛋白多么容易添加到您的饮食中。您可以将它们与蔬菜一起炒，折叠成煎蛋卷，或使用巴氏杀菌的液体蛋白混合到奶昔中。奶昔是秘密武器，因为您不会让这些精致的氨基酸承受高温。将蛋白煮得过熟，直到变成橡胶状，会降低其氨基酸的可用性。用中火轻轻烹煮，或将它们生的添加到奶昔中，可确保您获得最大的胶原蛋白生成益处。如果您是为了胆固醇而避免蛋黄的人，蛋白是一种无负担的方式来增强您的关节健康，而不需要额外的脂肪。但如果我告诉你下一种食物是让所有胶原
蛋白真正粘在一起的隐藏关键呢？没有它，您的关节可能会比你想象的更快崩溃。第7名，豆类。豆类乍看之下可能不像是胶原蛋白，但它们富含离氨酸，这是胶原蛋白形成所必需的另一种氨基酸。虽然脯氨酸帮助形成绳索，离氨酸就像是将绳索固定在一起的胶水，没有它，胶原蛋白纤维无法正确交联，使组织变弱且更容易分解。食品科学与营养研究显示，离氨酸含量较高的饮食可提高胶原蛋白稳定性约25%，这是结缔组织强度的可测量差异。但豆类不仅仅提供构建模组，它们还有助于减少首先导致腿部肿胀的发炎。慢性发炎会损害胶原蛋白纤维并导致微血管渗漏液体。豆类富含可溶性纤维，实际上可以降低血液中的发炎标志物。一项临床试验发现，每周吃4次豆类的人与很少吃豆类的人相比，反应蛋白一个关键的发炎指标降低了23%。这仅仅是从一种简单的食物中，全身性发炎就降低了近1/4。较低的反应蛋白意味着较少的肿胀、更好的血管健康以及不会持续受到攻击的关节。准备是从豆类中获得最大益处的关键。前豆应该浸泡过夜，这可以减少像凝集素和植酸这样的化合物，这些化合物会干扰营养吸收。慢煮它们直到变软，不仅可以改善消化性，还可以保留像离氨酸这样的氨基酸。享用它们最美味和最健康的方式之一是与蔬菜和香草一起炖煮或做汤，加入一点橄榄油有助于吸收脂溶性营养素，并增加其自身的抗发炎益处。冷豆沙拉配柠檬汁和香菜是另一个很好的选择。柠檬汁中的维生素通过启动该过程所需的酶来增强胶原蛋白形成，这意味着将豆类与柑橘类搭配可以让您获得更大的回报。另一个有趣的点是，不同的豆类提供略微不同的益处。黑豆富含花青素，可以保护胶原蛋白免受氧化压力。扁豆虽然技术上是豆科植物，但富含铁质，有助于组织涵养并减少肿胀腿部的疲劳。因此，通过轮换您的豆类选择，您可以为身体提供一系列支持性化合物。第6名，鸡皮。多年来，鸡皮被视为不健康的额外部分而丢弃，人们在吃之前会剥掉它以避免脂肪。但现代营养研究已经彻底颠覆了这个想法。事实证明，鸡皮是第2型胶原蛋白最丰富的天然来源之一，这正是构成您软骨的胶原蛋白形式。如果第1行胶原蛋白是您皮肤和肌腱的支架，第2型就是您关节中的缓冲垫，而失去它是软骨随着年龄磨损的主要原因之一。关节炎与风湿病研讨会上发表的一项引人入胜的研究，测试了来自肌软骨的第2型胶原蛋白对中度骨关节炎患者的效果。仅仅90天后，与安慰剂相比，参与者的关节活动度改善了33%，疼痛评分降低了40%。更令人震惊的是，一些参与者能够减少或完全停止使用止痛药，因为他们的关节功能好得多。这些不是小的变化，它们是改变生活的改善，来自于吃家禽皮中的胶原蛋白这样简单的事情。现在这里的准备就是一切。将鸡皮炸到酥脆，可能味道很好，但高温会氧化脂肪并使胶原蛋白变性，使其益处大大降低。最有效的方法是慢煮或烤鸡时保留皮。当您在高汤或炖菜中烹煮鸡腿或鸡翅时，皮中的胶原蛋白会逐渐融化到液体中，转化为明胶。那个富含明胶的肉质不仅增添了风味，还为您提供了生物可利用的胶原蛋白，
您的身体可以立即用来修复磨损的关节和渗漏的血管。许多台湾家庭已经知道这一点。像麻油鸡汤或人参鸡汤这样的传统菜肴，不仅仅是美味的安慰食物，它们是经时间考验的医学。当鸡肉慢慢炖煮时，胶原蛋白会渗出到汤中，使其变得浓稠且有疗效。在台湾文化中，这些汤品通常会提供给产后妇女、正在从疾病中康复的人，或任何需要强化关节和补气血的人。现在科学证实了传统智慧所知道的一切，慢煮鸡皮的效果远远超过生吃或油炸它。如果您想最大化益处，可以在汤中加入富含维生素的蔬菜，如高丽菜或甜椒。维生素将胶原蛋白摄取量转化为实际的组织修复，它启动将由离岸肌酸链接成功能性纤维所需的酶。如果没有维生素，您所有的努力都会失去很多效力。一个简单的技巧是在上菜前挤一点柠檬汁到您的鸡汤上，或者在汤里加入番茄。这些小小的添加可以让您的胶原蛋白生成增加1倍或3倍。最重要的是，这很美味，而且感觉一点也不像是医疗介入。现在准备好了吗？因为第5名食物是现代被忽视的，但在台湾传统医学中被尊为关节救星已有几个世纪。第5名，猪蹄。猪蹄可能不是最迷人的食物，但在胶原蛋白含量方面，它们是最强大的。猪蹄几乎完全由皮肤、肌腱和结缔组织组成，所有这些都富含第1型和第3型胶原蛋白。事实上，当正确烹煮时，一只猪蹄可以释放出足够的胶原蛋白，使整锅汤在冷却时凝固成明胶。这就是胶原蛋白有多浓缩。骨科研究国际杂志发表的研究比较了富含胶原蛋白的饮食与标准饮食对骨关节炎患者的影响。连续12周食用猪蹄汤的参与者报告关节僵硬减少了 47%， 活动范围改善了 38%。许多人表示，经过数月甚至数年的限制后，他们第一次能够不感到疼痛地爬楼梯或蹲下。结果不仅仅是主观的，超音波成像显示关节液增加，这意味助软骨正在被更好的润滑和滋养。对于任何正在处理肿胀的人来说，这些发现都很关键。腿部肿胀通常来自于微血管壁薄弱，这些壁主要由胶原蛋白构成。当这些壁开始渗漏时，液体会进入周围组织，导致那种可怕的沉重肿胀感觉，尤其是在双腿和脚踝处。猪蹄可以帮助重建这些壁，从内部密封血管，让液体留在应该的地方。台湾的烹饪传统长期以来一直认识到猪蹄的力量，像猪脚面线或花生炖猪脚这样的菜肴，不仅仅是美味的安慰食物，它们是功能性食品，几代人都依赖它们来保持强壮和灵活。长时间慢炖使肉变软，让胶原蛋白完全分解成可消化的明胶。重要的是要用文火慢炖，而不是高温快煮。高温会导致蛋白质凝结，并失去其胶原蛋白增强特性。最好的方法是将猪蹄与姜、大蒜、酱油和米酒一起在压力锅或慢炖锅中炖煮至少2个小时。当肉从骨头上脱落，汤汁变得浓稠有光泽时，您就知道已经准备好了。冷却后，如果汤汁凝固，那就是成功的标志。这种明胶状的稠度就是您想要的，因为这意味着您已经提取了最大量的胶原蛋白。但这里有一个很多人错过的技巧：贴去汤面上的脂肪层。虽然一些脂肪增添风味并有助于吸收脂溶性维生素，
但过多的脂肪会带来不必要的卡路里和可能加剧发炎的饱和脂肪。轻轻撇去顶部，享受下面富含胶原蛋白的肉质。如果你想增强效果，可以在汤中加入富含维生素的配料，如番茄、酸菜或青椒。这种组合确保您的身体可以充分利用胶原蛋白，将其转化为更强壮的关节、更紧致的皮肤和更健康的血管。现在，这是一种许多人每天都在吃的食物，但大多数人从未意识到它隐藏的胶原蛋白超能力。第4名，骨头高汤。骨头高汤近年来已经成为健康趋势，但在台湾，它已经是几个世纪以来的主食。无论是鸡骨汤、猪骨汤还是牛骨汤，其原理都是一样的。长时间慢炖骨头会从骨髓、软骨和结缔组织中提取胶原蛋白、矿物质和氨基酸，形成深层滋养的液体。对关节健康最令人兴奋的研究之一来自于《营养研究》杂志，该研究测试了骨头高汤对骨关节炎患者的影响。在12周的时间里，每天饮用骨头高汤的参与者报告疼痛减少了 43%， 关节功能改善了 34%， 而腿部肿胀明显减少。一些参与者甚至能够减少他们的抗发炎药物，因为他们的症状得到了很好的控制。骨头高汤之所以如此有效，是因为它提供了身体修复关节和血管所需的确切构建模组。当您慢煮骨头时，胶原蛋白会分解成更小的肽，您的肠道可以轻松吸收这些肽，然后进入血液，被输送到关节、皮肤和器官，在那里它们被用来构建新的胶原蛋白纤维。除了胶原蛋白，骨头高汤还富含甘氨酸、脯氨酸和麩酰氨酸等氨基酸，所有这些都支持肠道健康、减少发炎并促进组织修复。矿物质如钙、镁和磷也从骨头中渗出，为骨骼提供营养并改善整体矿物质平衡。这种营养素的组合使骨头高汤成为真正的疗愈灵丹妙药。制作骨头高汤的最佳方法是使用来自草饲动物的高品质骨头。牛尾、牛膝骨、鸡爪和猪脊骨都是绝佳的选择。将骨头放入大锅或慢炖锅中，加入水、一点醋，有助于从骨头中提取矿物质，以及芳香蔬菜如姜、大蒜和葱。用文火慢炖至少12小时。对于牛骨则最好炖24小时，煮得越久，从骨头中提取的胶原蛋白和营养就越多。市售的高汤很方便，但许多都被稀释或快速制作，这意味着它们缺乏自制高汤的丰富胶原蛋白浓度。如果可以的话，再加分批制作并冷冻部分。每天1杯足以持续喂养您身体的胶原蛋白网络。准备好了吗？因为下一种食物看起来很普通，甚至是放纵的，但科学家发现它隐藏住大多数人不知不觉扔掉的胶原蛋白宝库。第3名，猪皮。猪皮是另一种既受到赞扬又被误解的食物。对某些人来说，它是酥脆猪皮饼前形式的罪恶享受。对其他人来说，它是汤和炖菜中的文化主食。但在表面之下，猪皮是第1行和第3型胶原蛋白最密集的天然来源之一。两种形式对皮肤弹性和结缔组织强度至关重要。虽然第2型胶原蛋白缓冲软骨，第1行和第3型提供抗拉强度及组织在不撕裂的情况下伸展的能力，它们共同构成肌腱和韧带的骨干。一项日本临床研究测试了来自猪皮的胶原蛋白肽对更年期后妇女的效果，这是一个极易出现关节僵硬和肿胀的群体。8周后，参与者的皮肤水分增加了 32%， 关节不适减少了 27%， 甚至报告1天结束时双腿较轻，肿胀较少。这些结果凸显了猪皮
不仅改善外观，它对保持您舒适移动的组织有可测量的影响。这里的准备至关重要。虽然酥脆的猪皮饼前可能听起来很诱人，但强烈的油炸会破坏大部分胶原蛋白，并引入发炎性油脂，抵消了益处。传统的方式，在汤或炖菜中慢煮猪皮要有效得多。当炖煮几个小时后，皮会将明胶质放到汤中，您的身体可以轻松吸收。如果您想最大化益处，可以将猪皮与富含维生素的蔬菜，如高丽菜或甜椒搭配。维生素就像启动胶原蛋白生成所需酶的火花塞，没有它，所有来自猪皮的胶原蛋白都不会被正确编织到您的组织中。现在，下一种食物根本不是胶原蛋白，但没有它，您吃的每一口胶原蛋白都会被浪费，原因会让您震惊。第二名，柑橘类水果。现在，这个可能会让您惊讶，因为柑橘类水果实际上根本不含胶原蛋白。柳橙、柠檬、莱姆和葡萄柚的果肉中胶原蛋白含量为0。那么为什么它们在这份清单上排名如此之高？因为没有维生素 C， 您的身体根本无法制造胶原蛋白。维生素是将脯氨酸和赖氨酸等氨基酸转化为强大胶原蛋白纤维的火花，它作为将胶原蛋白链编织在一起的酶的辅助因子，没有它，整个过程就会崩溃。历史清楚地显示了这一点。几个世纪前，水手在几个月没有新鲜农产品时会患上坏血病，他们的牙啃出血，皮肤下垂，关节剧烈肿胀。原因不是神秘的疾病，这只是严重的维生素缺乏阻止了胶原蛋白生成，他们的组织实际上瓦解了，因为他们无法制造胶原蛋白。一旦柑橘类水果被引入他们的饮食中，症状几乎奇迹般地逆转了。这就是维生素 C 的强大之处。现代科学用数字支持这一点。营养学上的一项大型研究显示，将维生素与胶原蛋白肽结合，可使胶原蛋白合成增加近200%，证明维生素不仅有帮助，它倍增了您摄取的胶原蛋白的效果。说到肿胀，柑橘类水果再次闪耀。维生素强化微血管壁，这些壁主要由胶原蛋白构成。更强的微血管意味着更少的液体渗漏到周围组织中，所以您的双腿保持较轻且较不浮肿。这就是为什么维生素摄取量较高的人往往有更好的循环和更健康的静脉。获得益处的最佳方法是吃新鲜的柑橘，而不是喝果汁。果汁会使血糖飙升并失去纤维，而完整的水果提供维生素的缓慢释放，以及橙皮苷和芸香苷等抗氧化剂，进一步支持血管健康。在豆类或鱼类菜肴上挤柠檬汁，不仅增添风味，还能超级增强胶原蛋白合成。每天吃一颗柳橙，或在沙拉中加入葡萄柚片，是保持水平高的另一种简单方法。请记住，维生素脆热敏感，所以避免过度烹煮含柑橘的菜肴，将其生食用作装饰，或在上菜前挤之。现在是最后一项，经测试最富含胶原蛋白的食物，已被证实可以重新生长软骨本身。您不会相信它是什么。第一名，牛筋。现在我们来到第一名胶原蛋白丰富食物的重量级冠军——牛筋。与许多提供支持性营养素的其他食物不同，牛筋几乎完全由纯胶原蛋白纤维组成，脂肪或肌肉很少，只有密集的绳索状第一行胶原蛋白束。
这是韧带、骨骼和肌腱本身使用的最强形式。吃筋就像给您的身体直接输入它最需要的材料。这里的科学令人瞠目结舌。美国国家卫生研究院进行的一项研究，专门研究来自牛筋的胶原蛋白肽。遭受慢性关节疼痛的参与者在仅仅3个月的补充后，不适感减少了65%。但最惊人的发现来自核磁共振成像。研究人员实际上看到受损关节的软骨厚度增加。多年来，医生认为软骨流失是永久性的，但经胶原蛋白证明，只要有合适的原料，身体甚至可以重建磨损的组织。准备牛筋需要耐心，但回报是值得的。生筋又硬有纤维，但当慢炖几个小时后，它们会转变成柔软、胶状且深具滋养性的东西。像台湾牛肉面加牛筋或越南河粉加筋片这样的菜肴，不仅仅是美味的安慰食物，它们是一碗胶原蛋白疗法。正确烹煮时，汤汁变得丰富而粘稠，这是高明胶含量的标志，而筋块本身在口中融化。为了达到最大效果，将筋菜与富含维生素的蔬菜，如青江菜、番茄或甜椒结合。这种搭配确保所有筋胶原蛋白不会浪费，而是被编织成关节、皮肤和血管中的新纤维。在压力锅中慢煮可以将烹饪时间缩短到2小时，同时仍然释放大量胶原蛋白。就像骨头高汤一样，如果您成功提取了胶原蛋白，冷却后的液体应该会凝固。对于任何与肿胀、僵硬或长期关节问题做斗争的人来说，筋就是最接近奇迹食物的东西。所以，这就是了。从支持性到绝对改变游戏规则的8种最佳富含胶原蛋白食物。研究很清楚，数字是不可否认的。准备方法简单到足以带入您的厨房。如果您开始定期将这些食物编织到您的饮食中，您不仅仅是在喂养自己，您是在从内部重建您的身体。更强壮的关节，更轻盈的双腿，更少的肿胀，更多的活动能力，甚至更健康的皮肤都在触手可及的范围内。唯一的问题是，您今天会从哪一个开始？现在我们想听听您的意见。这些富含胶原蛋白的食物中，您最想先尝试哪一种？如果您曾经与腿部肿胀或僵硬的关节做斗争，哪一种疗法或食物对您产生了最大的影响？在下面的留言中与我们分享您的经验和意见，我们很想听听。感谢收看。